今天宝家从之前不想回家的瑞宝换成爱宝了。瑞宝今天很是活泼，出通道门也得爬出来。其实瑞宝只是想跟宋三岁玩，而宋三岁看到瑞宝出来了，接着就回房间了。宋三岁在房间里不断挑逗着瑞宝，瑞宝想要进去给老宋头抓出来。瑞宝站起身，趴在窗户口和宋三岁对视着。瑞宝这一站起来，姨姨都纷纷感叹，原来瑞宝已经这么高了。而之所以让瑞宝这时候就回室内，是因为今天下午时室外突然下雨了，饲养员们在室外打扫卫生都需要穿着雨衣。虽然宋三岁回去了，但是圣希阿姨这时来到了园区。圣希阿姨给姐妹俩带来了胡萝卜以及竹子，这是姐妹俩下班前最后一次吃小零食了。一会儿下班点到了，爱宝这里的困意上来了，但瑞宝、辉宝这里很精神，于是今天叫姨母和爷爷开门的工作就交给了瑞宝、辉宝。辉宝这里只顾着玩，瑞宝这里担任起了大姐的责任。一个姐姐半个妈，聪明的孩子早当家。瑞宝这里不断在姨母的门口呼喊着，让其赶紧开门。而辉宝这里这时也不再闲着，辉宝来到妈妈身边，喊妈妈起床。就在辉宝在喊妈妈起床时，瑞宝这里给门敲开，自己先回去了。而辉宝这里眼看姐姐往家走了，自己赶紧追上。而爱宝这里还在睡呢，姨母怎么呼喊都不管用，可能是雨水敲打在天窗上的声音，爱宝感觉很悦耳很助眠，所以想在园区多睡一会儿。